每天打开手机，关于疫情的相关新闻铺天盖地而来，全球200多个国家受影响，感染人数天天刷新数据，越来越多的封城锁国、居家隔离。当人们无法自由享受生活的权利，生活成为什么样貌？有的人因恐惧而忧郁，更多的人在各种传媒中刷存在感以博取观众安慰，还有些无所谓的人，今朝有酒今朝醉。身为神的儿女，全地的基督徒虽然也处在风暴的中心，通过各种通讯媒介频频传出得胜佳音、平凡中的神迹。被感染的弟兄姊妹能在信心的灵里不惧怕，在身体的带导里被奇妙的医治。受限制的弟兄姊妹拿起手机网上编组，和同伴相依扶持。有爱心有度量的弟兄姊妹及时馈送，助人所需。在神的生命里，安息就是能力，在信心的灵里，歌唱总胜叹息。亲爱的朋友，在这艰难的日子，您是否也渴望拥有灵魂的安息？您是否也羡慕神圣生活的甜美？圣经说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，旧事已过，看哪，都变成新的了。就是这样简单，只要你敞开心呼求，哦，主耶稣，神的生命和神的一切丰富就都属于你，得胜喜乐的生活也将成为你的复制。